洞察局势，开启视野。这里是火力早报时间。莫斯科首次出口5代机，苏57E现身阿尔及利亚。据专门监测防务动态的机构冲突报告披露，多段社交媒体视频显示，一架苏57伴随阿尔及利亚空军涂装的苏35飞越北非沙漠腹地，这或许是苏57首次出口。早在2019年，双方便开启采购谈判。2024年，阿尔及利亚已确认采购苏57E，成为该机型在全球范围内的首位出口客户。不过，受制于俄罗斯国内产能限制以及针对出口需求的航电系统调整，这批多达14架苏57E，估价约20亿美元的合同交付进度一度延宕。一直到2025年，联合飞机公司首席执行官瓦迪姆·巴德哈在俄罗斯电视台上表示，已有2架飞机被交付，但未披露接收者身份。最近在阿尔及利亚上空的目击表明，这些物资可能已交付给阿尔及利亚空军，并且根据卫星影像，阿尔及利亚境内多处空军基地已完成基础设施升级，包括建设高强度加固机库，以承接苏57E。与北非市场的进展相比，俄罗斯在南亚市场遭遇了严重的战略阻力。作为俄罗斯的传统防务合作伙伴，印度却拒绝了苏57。印度于2018年退出俄印联合5代机项目后，双方在航空领域的裂痕持续扩大。为了挽回印度，俄罗斯抛出了包括本地化组装以及核心技术转让在内的优厚条件，甚至提供了最新的产品30，而印度的卡维里发动机研发已逾40年，且仍未成熟。即便如此，印度坚称将资源优先投入到国产先进中型战斗机项目 AMCA。印度国防研究机构指出，尽管俄方试图将苏57定位为印度研发新型战机的跳板，但印度方面评估认为 AMCA 在航电系统与武器集成架构上将优于现有的俄罗斯平台。在发动机领域，印度领导层也更倾向于寻求长期的自主保障，而非再次陷入对俄式供应链的深度依赖。对于俄罗斯而言，少了一个印度可以说是伤筋动骨。根据路透社援引俄工贸部门的最新表态，自2022年俄乌战争爆发以来，俄罗斯武器出口已大幅下滑约50%。外因是供应链受阻，持续的国际制裁切断了俄罗斯获取高端半导体部件的渠道，直接影响苏57等高精尖装备的产能。内因则是战略优先级调整以及技术壁垒的局限性。俄罗斯国家技术集团承认必须优先满足国内战场补给，这导致原本用于出口的产能被大幅挤占，进一步动摇了海外客户的交付信心。并且从印度的强硬表态可以看出，俄式武器在电子战能力与信息化水平上的短板，正成为其维持传统市场份额的主要障碍。从阿尔及利亚的飞行演练到新德里的国产化路线，苏57的出口之路折射出俄罗斯军工的艰难处境。在美欧先进战机技术快速迭代的背景下，俄罗斯如何维持其大国军贸地位，仍存在巨大的不确定性。今天的早报到这儿就结束了，后续结果如何，火力军将持续关注，下期见。好的，各位观众朋友们，我们频道一直在聊真实的军事资讯和武器装备，后台也经常有朋友问，有没有值得推荐的入门级模型？今天就和大家分享一款近期接触到的产品。首先，它的外形还原度做得相当不错，比例准确，武器上的一些关键细节和标识也都有体现，材质也说得过去，拿在手上有不错的分量感。其次，它具备一定的可动性，对于理解基础操作原理有一定帮助，让它不仅是个静态摆件。综合它的做工和可玩性来看，价格确实比较亲民。对于想入门模型收藏，或者单纯想在桌上贴一个摆件的朋友来说，是一个性价比很高的选择。商品链接已经给你们上了，感兴趣的朋友可以自行了解。